还行，也没有什么有，就是好像真的没有什么没有完成的遗憾，因为感觉只要我想做的事情，然后我就会我知道你每天都熬夜，你不是去年的时候说好了不熬夜的吗？对对对对对，这是我的那个什么拖延症是吧？嗯，这个没有改变，但其实我觉得我今年还算是一个，就是只要我想做的事情，然后只要想做，然后用力去做，然后就可以去做到，是，然后想去的地方也去了，然后想改变的地方也改变了，好像也没有什么。我忽然想到一个，你昨天晚上不是要他请你吃比格吗？哦，对对对，刘贤还欠我一顿饭，就是真的。还我什么时候欠你一顿饭了？你昨天晚上在群里，刘贤说什么什么什么，我要请你们吃一顿大餐。没有，我发错群了，那群我本来有一个小群，然后结果我发到20多人的大群里面去了。那说明这个小群里面没有我。哦，重点是那个小群里没有我们是吗？对，都没有你们。然后我们只有3个人，然后谁知道我说请群里的人吃饭，结果我发到大群里面去。反正就是见者有份，然后我们已经看到了。没钱。你今天还是这几天还特别富贵呢，不是你妈还刚给你1000块钱？这是什么值得骄傲的事情吗？1000块钱算什么大钱吗？你看人家。哦，对对对。见过世面的黄如说他请我吃饭，黄如你说的啊？哎呦，你说请我们吃饭来着？啊，我说过这样的话吗？你说不用，我有截图，因为你得了冠军，对，人气冠军。黄如，你需要截图吗？啊？你说的，你说我你要请我吃饭，可是钱还没到手，所以这今年还差这两顿饭。嗯，对，刘贤别忘了啊。那就是这样，谢谢大家。耶、yeah!。Hello， 大家好，我是 BEJ48 Team J 的黄如，谢谢大家来看我们哈库纳马塔塔的公演。耶！看到大蒙古西上发下，南麦子四边发文，黄恩如，微博不止更新了，微博什么时候更新啊？我不是发微博了吗？哦。谢谢黄恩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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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谢谢黄恩如，谢谢谢谢黄恩如，谢谢谢谢今天好热闹。然后我2018年的遗憾的话就是去年的愿望是希望今年会就是有所进步嘛，然后我觉得有进步，但是还要继续加油嘛。然后今年有点小遗憾的是，之前一直很想去玩的一个蹦床，然后很长一段时间了都没有去，挺遗憾的。要是没关系，我下次带你去。
对啊，就是你们都去玩过的那个蹦床。那个其实那个蹦床，我们刘天去了，玩了两个小时就不想玩了。为什么？就然后我们就在那个海洋球里面玩手机。就真的在那玩手机，什么都。但是就有的事情你就没有做过，就是梗在心里，但做过了可能就会不想做了，所以我就希望就弥补一下这个遗憾吧。但是我觉得应该不会了，因为马上今年就过完了。然后嗯，应该还有就是我希望自己能够在新的一年里面变得能够更加的会吃辣，因为我觉得作为一个南方人不太能吃辣，然后就会错过很多就好吃的美食嘛。就比如说跟大家出去吃火锅的时候，有的时候只有我一个人不能吃辣，然后大家就会只能将就我点鸳鸯锅，然后哪一次也想尝一下那种辣到我痛不欲生的感觉，好像立了一 flag。 对，就是这样子，谢谢大家。耶、yeah!大家好，我是 BEJ48 Team J 的杨烨，谢谢大家来看我们哈库拉马塔塔公演。耶、yeah!是吗？就是一来就觉得时间太快了，就自己转眼就可能要人老珠黄啊，对对对，就是要变老了。还有就是另外一个觉得时间过得很快，就是我上年的时候我说我今年一定要存到钱，就是有一笔，就是最少起码也得就是有个几千块钱的存款嘛，结果发现这个月都没办法活下去。还有就是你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因为你太懒了。因为如果你们的店铺如果每天都开业的话，你们会赚到很多钱的。昨天晚上那么多人找你们说喊你有看到我们在群里的深情呼唤吗？没有，我是早上看到的，你们昨晚呼唤我们已经睡了。就我是一个早睡早起每天十二点半就会睡的人。开小卖部的人怎么能不二十四小时营业呢？重点是你这个小卖部到底挣钱了吗？上次他给我烤了一个香肠，然后就半买半送。对，半买半送。我怎么回事来着，我忘了。没有，主要是因为那个那什么，一开始是因为我爱做东西，完了经常我们队的人就要 做了，然后非逼我们吃，还让我们给他交钱。我哪有逼你们吃啊？我什么时候逼过你吃过？我还没说完呢。那但是拉黑你，我跟你说，来看，挽回一下，等一下。然后出乎意料的是还做的蛮好吃的。什么出乎意料？明明就是收到了一致好评。收到了一致好评，就是预备生都来找我了。那个烤肠不是什么干了是吗？就是只有就长得好像怎么烤都能吃吧那个东西。对啊，所以只有你买这种简单的，人家都买的高级的，因为你只能买得起烤肠。我可是有那个什么的人。还没发。你有本事现在拿出来钱砸我脸上，我给你回去烤一千根。妈妈她好凶啊，我输了，在下认输。完了，还有就是2018没有完成的愿望，就是我的队友那个，我希望他们可以每个人请我一顿饭。你做梦吧。完了，我觉得可以的，只要人人都献出一份爱。明天还上班呢，醒醒。没关系，就是可以明年我们一人一天，完了请我一顿饭，这是一个副队长临终小小的要求。其实这个对，马上就要明年。呸！我觉得因为我们年终啊，临年终，对，我就是想这个差的有点大，就是想卖个苦情嘛，就是马上要隔一年了，就要明年才能见面了，希望明年你们可以请我吃个饭，可以吗？其实这个还是蛮能操作的。杨烨，没有人回答我。杨烨，我们队的人希望队长和副队长，你把后面三个字去掉。年终发奖金，发个大红包，发个红包。哎，那个，希望就是姐姐和 staff 可以了解一下，我们队想要大红包，完了特别大的。好，就这样，谢谢大家。耶！大家好，我是 BJ48 Team J 的王雨萱，谢谢大家来看我们的公演。
耶。大家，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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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遗憾会用，遗憾倒是没啥吧，愿望就是。等一下，等一下，我需要你付我那个昵称的版权费，馒头。我跟你说，已经没资金了，你不要把付我昵称的版权费。但是是以粉丝老扣，我老是觉得自己长胖，自己脸圆。不是，总感觉在叫我。那我不应该付你，我应该付张爱静。没有，我们都是比。没有，人家张爱静是昵称叫名，她是长得像。没有，人家都说他饼饼长得像你。对，真的。谁说的？都觉得我家猫长得特别像你。谁说的？那是不是眼科不好？长得像，长得像猫，难道不是说你可爱吗？但是他们家饼饼，你想说什么？不好吗？你自己吐槽你们家饼饼有点那啥的。就是在夸，而且，你那为什么不长得像你呢？饼饼。没有，我已经长得像馒头了。就是我们俩不一样的本质，就是人家张爱静昵称叫饼饼，我也是那个昵称叫馒头，但是我长得不像馒头。不要 peace 打起来。所以你的意思是人家张爱静长得像饼饼了？不是，我意思人家张爱静叫饼饼，你长得像饼饼，馒头长得像馒头。哎呀，但是我叫馒头。好，我弄乱了，来，你继续讲。2018，我们家馒头不可爱吗？可爱啊。那你长得像他，那你还……但是他长得像你方啊。王宇轩，你们家馒头我没有一下没反应过来，你叫谁？可以以后那个弄一下，你叫大馒头，但这个叫小馒头。我们2018年的灵魂质问来了。这话怎么从……王宇轩的馒头到底该姓王还是该姓杨？馒头，其实我有一个你真的是那个2019年的愿望，是我希望有个小孙子。你们理解吗？就是铲屎官们，理解了吧？就是想要有个孙子，都没理解，太笨了，太吓人了！你要让那只猫干什么？怎么了？我想要个孙子，人之常都还小。对呀，才2个月呢。不是，我记得当年我们家馒头已经5-6个月了。不，当年他来看泡泡的时候，我以看女婿的眼光看了一眼。当年王子还在的时候，你们家泡泡像纹了个眼线似的，有点凶。都帅啊。当年王子在的时候，王子是不是就准备给你馒头做啥丈夫的那个是吧？是的。结果王子先一步走了，然后你别说，你啥意思？先一步没有后一步，跟你讲，揍你！来下一个。就这样，谢谢大家。耶！大家好，我是 BJ Forte 听不见经过赛，谢谢大家来看我们哈库纳马塔塔公演。耶！谢谢。我好像有很多事情没有就完成过。就是因为我是想要早睡早起，但是这个始终做不到。然后我就想，早上起来吃个早饭，365天吧，至少有300天能吃早饭。但是好像没做到，只做到了3-4天这个样子，然后吃早饭。你还4舍5入多算了65天，365天，你说300天没吃早饭？是想300天吃早饭，给65天就是留下那个赖床嘛？但是没有，好像365天天天都。因为他每天晚上临睡前都会让我叫他起来，然后每次都是根本叫不起来，只有我一个人孤独的去吃早饭。那是你起床了，你都没有发出什么声响让我听到。我起床要发出什么声音？你下次起床念段 rap。冰冰，哎，金龙赛，现在你该起床，立刻跟我去吃早饭。不是，主要是他那天我们下午上课，3点钟上课，然后他12点钟就金龙赛起床了，3点钟到了，我说啊，然后我然后我就一睁眼睛，立马就是从床上蹦起来，我就。这描述一杯怎么跟你妈似的？然后一看时间12点，然后我就说，然后我就看了他半天，然后我又给继续睡。但其实我还更想的就是。
然后之前说过想要带我们去泡温泉，泡泉三月份说，哎，等我有车了，我带你们去泡温泉。然后结果三月份等他有车了，那个天气已经暖了，然后一年过去了，对，然后他就说，那没事儿，我带你们去游泳吧。结果等着等着，夏天过去了，然后冬天又来了，他的温泉还没有泡，我们也一起没，我们也没有去，对吧？然后这应该就是我2018年没有完成想完成的事情。就这样。耶！接下来有请下一组小伙伴吧。耶！是 BJ48 Team J 的李红瑶，谢谢大家来看我们 Hakuna Matata 的公演。耶！李红瑶，谢谢。李红瑶，谢谢。李红瑶，谢谢，谢谢。李红瑶，谢谢，谢谢，谢谢。李红瑶，谢谢。然后就说到自己2018没有完成的事情，其实还是挺多的，就比如撸啊撸，就是我说这个赛季一定要上什么白金还是什么的，结果还没上成，没上白金也就算了，还掉到白银，都快掉到青铜了，我不敢玩了。理智点，高三。高四。你知道吗？我刚刚想说，他今天整个人，他说大家好的时候，浑身都洋溢着一种我快要去艺考了，我需要提前进入状态那种感觉，你知道吗？没有没有，然后就是，然后今年就是去年说今年就是高考完，然后带那个子墨他们去我家那边玩，然后就自己考成那个样子，然后也就是不好意思带，然后就这件事情比较遗憾，然后希望呢明年就是自己能好好考，然后赶紧考上大学，不要明年。哦，今年，今明年高五了。好高，然后就像明年能考个好的学校，然后就是，就是这样，谢谢大家。耶！大家好，我是 BJ48 Team J 的张怀瑾，欢迎大家来看我们 Hakuna Matata 公演。耶！张怀瑾。谢谢，谢谢。谢谢张怀瑾，谢谢谢谢谢谢。好棒的小经理，腰不酸了，腿不疼了，快点公演都能抽到票了。张怀瑾，你真灵。谢谢谢谢谢谢。张怀瑾，谢谢。哎，谢谢。谢谢。张怀瑾，谢谢。张怀瑾，表演粉丝回国看你了。哎，谢谢谢谢。张怀瑾。谢谢谢谢。张怀瑾今年一直在推你，张怀瑾明年继续在推你。谢谢谢谢，记住了啊，就台下这两个人。谢谢。然后说到自己2018年就是没有完成的心愿，就有一个是也是泡温泉吧。就我们队从今年年初说到今年年中都最后没有去泡，去年就开始说了，对，从去年就开始说，从去年一月份的时候就嚷嚷我们队一定要哪天组织，就是你要是哪天在群里说一个我们去泡温泉吗，我请客，你看看我们去不去。去云南的时候不是泡了吗？不是，那是就是跟大家一起就承诺的那个要团建嘛，然后那时候还问过姐姐说能不能就给我们搞个团建，然后那个就是大家一起去泡温泉，然后我问完之后就再也没有团建过了，我也不知道到底为什么。没有，姐姐说了，她说因为团建要拍东西，然后有哥哥去不方便，然后所以温泉就换成了别的。嗯，好吧，那我还是觉得。但是你跟我们泡澡了呀。对，我们那天算吧。所以有本质区别，你知道吗？就一个是全队人都一起去，然后一个是只有三个人一起去，就感觉全队人一起去会热热闹闹，特别有意思。你笑啥？没有，我以为区别是一个是半裸，一个是全裸。我觉得我们一月份来一次吧，真的说了两年了，我们队长组织一下吧。你这个组织的意思，我感觉。仿佛意有所指啊，队长安排一下。安排一下，就是你选好地，然后就像小时候秋游那样，然后我们交了钱给你，然后我们不就都能去了吗？哇，原来还交钱呢。你们秋游不交钱吗？那行，那
问题。那个回头回头就组织，回头就组织。然后还有一个愿望是，就是那个能够在今年结束之前找到李红瑶丢失的手机，还有我丢失的手链。然后我前后找了三个算命的，他们分别算出来在东方、北方、西南方。我在房间里面上下左右摸了一遍都没找着，我觉得我还是放弃吧。2019年抛弃封建迷信，做一个那个积极向上的好少女。那2018就是这样，然后希望2019能够。健健康康，愉愉快快，和大家一起，就是明天迎接新年的到来。谢谢大家。耶、大家好，我是 BJ48 Team G 刘贤，谢谢大家来看我们的哈库纳马塔塔公演。耶、说他胖瓜了，哪里有瓜这个字？谢谢。刘贤。谢谢谢谢。刘贤。谢谢谢谢谢谢。抽红包手气都特别好，去年和房磊我们一人抽了一张100，今年房磊不在呢，我不仅一个人抽了100，还帮房磊又抽了一张100，然后帮张伟就抽了20，帮徐婉玉抽了10块，所以我个人觉得我运气还是比较好。然后希望2019年呢，我可以有一只属于我自己的宠物吧。你不是有熊猫了吗？对啊，我房间名叫德华。对啊，我房间熊猫叫德华，怎么，然后刘德华，我姓刘，你们忘了吗？然后房磊前两天说，他想要养一只狗狗，然后说起了名字，我都帮你取好了，什么叫黄棍？以后你看你直播的时候就可以，哎，黄棍过来过来过来，黄棍来，让妈妈抱抱啊！怎么今天还没见到黄棍啊？黄棍去哪儿了？那我也改名，我改名叫鸡腿。来，鸡腿鸡腿过来，来让妈妈抱抱。不，我们要取个那个英文名字，就是洋气一点的名字，叫 Edward。爱德华。爱德华，那不还是刘德华吗？爱德华呀，不一样。你是刘 Edward， 你为什么这么喜欢刘德华老师？其实我是觉得，就是一般人的名字嘛，起的就是比较接地气一点，就是比较亲切一点，然后一般宠物会活命比较长。那叫狗剩呗，这个会不会有点太土了？所以我准备我的第一个孩子取名叫德华，第二个孩子取名叫春华，然后第三个名字叫取名叫迎春吧。你这个名一看就活不久。你什么意思啊？为什么？你说说你的理由。就是因为狗吧，就是你应该给它起一个就是像狗一点的名字。像狗一点的是什么？你这什么名字？你这名字都迎春了，离死还不？我觉得狗的内心想法是这样的：我主人为什么要给我起这种名字？我不想活了，我每天都要听。那你们印象中狗应该叫什么名字啊？狗是王旺财。对啊，点儿谁说的？王宇轩。哎，我发现就是全世界的宠物啊，就比如说猫啊，10只猫里面有8只猫都叫咪咪。那天我问陈雅玉，我说，我说我们以前家养了一只猫，他说他们家以前也养了一只猫，我说叫什么名字，他说叫咪咪，我说好巧，我们家也叫咪咪，好巧，我们家也叫咪咪，你家，算了，我闭嘴，感觉全世界的猫都叫咪咪，有区别，大咪咪、小咪咪、中咪咪，小咪咪，好可，好，就这样，谢谢大家，耶。
是怎么了呢？磊哥，你振作起来。我帮他说，防火防盗还有防雷。大家好，我是。他是 BJ Forty Team J 的防雷，欢迎大家来看我们哈库纳马特的公演。耶！宠物，其实宠物这个事情我两年前就在想了，然后我前几天本来要领养一只猫的，领养一只蓝白加短，然后跟刘贤说，刘贤死活不同意，说你能养好吗，怎么巴拉巴拉的，然后昨天跟我说，房磊我想养猫。你什么意思？他跟我说他想养狗。没有，不是，我其实是想养猫，主要是每天早上被泡泡叫醒真的特别辛苦，然后我想养不让我养，然后自己养。你们养我吧，我做你们的猫，每天叫你们起床。然后我就打算去看狗来着，但是昨天没有时间。对，然后那天在剧场彩排的时候，然后我、雨山、怀瑾，然后还有刘贤，我们四个人在后台讨论，就是给狗狗起名字的事情。旺财。不是就叫爱德华了吗？谁跟你叫爱德华？不是，我觉得是就是啊、哦，我想起来了，大家的宠物大富，不是大福啊，不是大富大贵吗？大福不是大富。现在宠物都叫食物的名字，不是还有一个名字叫瑞德吗？对啊，对，那是怀瑾起的啊，不是我，说寓意比较好，我就叫 Top 了，Top 是我们 Pop 的。瑞德好啊，瑞德大红大紫，跟心仪那个泡泡大红大紫，什么瑞德泡泡，你硬给人家泡泡，就是泡，那叫泡泡、哎、别给我们泡泡乱改名、哦、我们泡泡叫 top。 对，然后就是然后再一个就是打游戏，打一个什么打游戏。对，然后之前就说好说2018年就是希望打游戏厉害一点，因为我身边的人都在打，但是我就打得特别菜。但是很光荣的一件事就是我从白银二掉到了青铜三，然后我到现在就再也没碰过。刘先生现在叫我吃鸡我都不吃，因为就根本就不想学了已经，因为我打游戏真的特别菜。然后就希望2019年嘛，虽然2018年有遗憾，但是五月天前辈有一句歌词写得很好。用新的幸福把遗憾包着，对，就是这样，谢谢大家。耶！甩掉不开心，那就亲亲。大家好，我是 BJ48 Team 界的何阳亲亲，谢谢大家来观看我们哈库拉曼塔塔公演。耶！就是他们说的都差不多，因为我之前也是约了说要去游泳还是什么来着，
然后你泳衣都买好了。对，特地买了泳衣，然后一次都没有穿过。然后还有就是打游戏，我觉得，唉，就是我跟杨欣昨天跟我说，他说青青，我今天不开心，怎么，然后我说那我们打一局王者吧，我说我来一局排位吧，然后他就发了朋友圈，我说没有一局王者不能解决的事情，然后今天他跟我说啥来着，然后我跟他说，我说杨欣我想你了，然后他说来一局王者吧，然后我就醉了，我反正就感觉以后说话交流都只是来一局王者就行。哈哈哈，没有，我那天玩游戏上线，因为好久没有了，就看到你那个，看你这个情况，我当时还准备就是拉你一起的，看你这情况，我觉得还是算了吧，还自己来。没有，我是已经到那个什么铂金了，然后又掉下去了，然后哎，反正杨欣就是他只打排位不打匹配，然后我说你这排位全都是靠运气，然后他就不相信，然后自己打，然后就一直往下掉，我说反正不敢跟他打排位了。你说到这里，我忽然很佩服刘贤。哦，怎么了？刘贤就最近疯狂拉着别人吃鸡，然后我本来我以为他特别厉害，你知道吗？后来发现我跟他一起打，每次都是他先死。哇，他真的很厉害！昨天他带我是第一次玩，我带着他第二名。对面一个穿白色的伏地魔，人真的差一点隔了800米，然后把我们两个给打死了。就是雪地新地图啊，你没玩过吗？里面的伏地魔是白色的。是吗？有黄色的。哦、oh, ，好吧，反正还可以，还可以，还可以。就是这样，谢谢大家。耶、yeah! ！大家好，我是 BJ48 Team 的刘亦菲，欢迎大家来看我们哈库纳马塔塔公演。耶、yeah! yeah! ！谢谢。谢谢。刘亦菲。谢谢。2018的遗憾吧，其实我去年也是跨年的时候许了个愿望，就是说我希望每个月能存下钱来。哦。但是发现真的没有。我每个月。我觉得你很有钱。啊，我是挺有钱的。每次我穷了都找亦菲。但是我没存下来，就是算了。我觉得其实借给你们也算一种另类的存法。所以就是也挺开心，对啊，其实你没发现你们跟我借钱我都特别开心，就很大方很爽快的就借给你们了，因为我觉得我自己管，就花了，对，我管不住，所以就还是你可以都给我，我愿意帮你。我不要，你工资肯定不够还的。好，所以就是希望那个2019年的话，就是真的能存下来吧，就起码存一点。要不就是这么大的人了，连点存款都没有，每次我妈说我都不好意思。然后就是希望2019年也可以开开心心、健健康康的。就是这样，接下来请下一组小伙伴吧。耶、yeah!。瞄准发射！大家好，我是 BJ48 Team 的何思琪，谢谢大家来看好困的马塔塔。耶！谢谢。然后，新的一年啊，笑什么？很正经的，就是希望，因为我今年染了好多好多次头，然后还有一次就被一个只来过一次的理发师，然后就把头发全烫焦了。就从真的就是从发根到发尾全都烫焦了，然后就是特别闻着自己特别有烤肉的那个味道，
然后就从那以后头发就留不长了，因为就一直要把上面那个不好的地方剪掉嘛，然后就希望明年可以因为我特别擅长染头，然后我希望就是可以开一个业务在中心里，就是大家不用去理发店，然后我提供服务给你们染头，到时候头都焦了。不会的，真的染得很好，你看我给自己染的就很均匀，有没有感觉？下次 我怎么觉得我看了一个渐变？是吗？啊，这个渐变是之前那个公司领着去染的，然后然后就还有一个愿望是希望能，就是一个很简单的愿望，就女孩子都希望自己能越来越瘦，我希望自己再瘦20斤，然后因为就是感觉怎么说，就希望2019嘛，就希望自己能有一个更大的改变，对，更大的改变，然后更瘦一点，就是不要是总是那种中等。对，是没错，我也希望我胖一点。讨厌。然后就觉得干什么事儿必须得怎么也得就是在上面，然后不能总是在中等之间然后来回转，就是这样，谢谢大家。耶、yeah! 剧场里有猫出没，欧米欧米。大家好，我是 BJ48 Team J 的苗苗，谢谢大家来看我们哈库纳马塔塔公演。耶！三个叶苗苗，谢谢。苗苗，你是不是偶像？我是田曦，谢谢。叶苗苗，谢谢谢谢谢谢。苗苗，深圳粉丝来看你。啊，你好，谢谢。其实我刚就突然意识到，这是我们今年最后一场哈库纳马塔塔公演，然后因为明天是跨年了嘛，最后那场不算。然后其实说实话，我还挺喜欢2018年的，对。然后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就今年我就很开心，然后我就是，然后今年我很开心，我去了，我特别想去迪士尼，这是我18年以来的愿望，然后没想到在今年实现了。然后就很多大大小小的愿望都有一些，然后唯一的遗憾是王子去了喵星，然后就希望明年会更好吧，然后是啥来着，我忘了。我然后就今年我怎么觉得你们两个站在一起，我在吃狗粮啊？你也来，你们莫名其妙 CP， 一起。那我是什么？来都来了，你们继续说吧。然后，2018年，我希望明年2019年，我希望我们能全队一起去泡一次温泉。可以。吓死我了。可以。吓你。我以为你要是希望我们全队。土霸啥？不是。然后一起去泡一次温泉，然后我希望我们中心的暖气能再热一点，因为真的好冷。然后这是我的愿望，然后希望2019年会更好，然后这是我们2018最后一场哈库纳马塔塔，然后下一次的就明年见啦，谢谢大家。耶、yeah.。既有完美的脸蛋，又有温柔内心的完美美少女。哦吼！大家好，我是 BJ14 Team J 的任心，感谢大家来看哈库拉玛塔塔公演。耶、yeah. ！飞龙更新耶！谢谢。任心，我来不是看你的，那还看谁呢？谢谢。任心怡，谢谢。任心怡，谢谢。任心怡，谢谢。谢谢。赛诺，新的一年要开心啊！任心怡，谢谢。任心怡，谢谢。任心怡，谢谢。今年有你没有遗憾。谢谢，有你们我也没有遗憾。然后我嘛，其实去年大概好像是这个时候，也是问我们有什么遗憾，或者有新的一年有什么目标什么的。
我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我当时说什么，我觉得挺我说我想当那个，然后虽然没有实现，但是我觉得每一年人都是有变化的。今年我有新的目标，我的新的目标就是希望我能当一个给大家带来幸福感的小偶像。我觉得这个其实真的对我来说挺不容易做到的，我希望我能够慢慢去实现。嗯，就这样，接下来请大家欣赏精彩的 UNIT 曲吧，耶、yeah!欣赏了 My Boy、 赛任、四季的爱恋、 Pay Attention、 彩虹日记、福利哥、 Deal 说了，还有一个哦，飞行人气球，你们喜欢吗？喜欢。有人有生祝吗？有，我先讲完啊。祝 ID 为爱我瑞 ONGIRL 的朋友祝你生日快乐，耶、yeah. ！然后就是祝你在新的一年上班不忘打卡，下班准时，然后无所顾忌，想吃就吃，谢谢你。耶、yeah. ！哦，我也有一个生，你先说，没事，你先。生祝而已啦，没有。那个祝 ID 为金湖。AEGISAYU 祝你生日快乐，然后谢谢你一直喜欢我，然后一直支持着我，希望今后的一年你也可以一直陪伴着我，然后希望新的一年呢你可以工作顺利，然后身体健康发大财，耶、yeah! 祝你生日快乐。祝 ID 为夏武君生日快乐，希望你能够开开心心的，谢谢你一直以来的支持，谢谢，耶、yeah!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 MC 话题吧。一，有穿人偶服的经历吗？如果让一个队友穿人偶服，你会让他扮成谁？二，如果你和旁边队友吵架，发现是自己错了，你会怎么主动和他和好？三，2019对于自己未来的最大期待或愿望。四，说一下成员最小女生和最爷们儿的瞬间。五，如果有一天变胖了，你会减肥？说这个话题，我就想减肥的原因。我拒绝回答第五个。不如我们就选五吧。大家有想选的吗？除了五，大家有想选的吗？五。啊，随便吧。那就刘先开始吧，从刘先开始吧，还是从刘先开始吧。啊，那我们这样好不好？一人说一个话题，从第五个倒着往这边说，好不好？啊，好呀。这样五个话题都能说一遍，来吧，刘先第五个。好啊，说就说啊，是男人就说。那如果有一天变胖了，你会怎么减肥？然后说说不想减肥的原因，这个原因就很多了啊。第一个是对身体不好嘛，真的是对身体不好。第二个是还不够胖，然后。不，第三个其实还是主要因为，世界上有太多的诱惑，比如说美食，然后你会特别想，如果你难道不觉得温暖寒严寒的冬天，然后来一碗又暖又甜的芋圆，是不是觉得特别开心呢？是不是雨雪风霜来到悠唐，难道不来一碗又暖又甜的芋圆吗？是不是文轩？要。对吗？所以说呢，要说到不想减肥的原因，真的是特别特别多。具体要说哪一个呢？最主要的原因其实还是觉得，其实，好吃。对不起，我没有原因，我无话可说。没有，刘贤最近在减肥。对。
对，一直都在减肥。我昨天给他发了那么多美食的照片，他今天都没有无动于衷。那是因为我已经吃饱了，你给我发，我真的不想吃。刘贤刚刚在后台还问我这袋子里什么，我说是我点的馅饼，他说我可以啃两口吗？对啊，我就真的只啃了两口啊。哦，厉害。哎哎，你啊，快点，我也说五八减肥方法。我会好好说的，就是我原来确实也挺胖的嘛，你们也知道，然后就是你不胖，原来曾经很久很久 long ago 在我还没入团之前。那我不知道。对，就是其实减肥真的很简单，就是那个很简单。好，你继续说。对我来说很简单，就是其实就是少吃一点就可以，就是尽量吃的健康一点，然后就是什么大鱼，就是那种油水多的东西一定要就是涮一下再吃，就少吃点盐，要不容易肿。嗯，你说这些我都知道。所以呢你为什么没有做？谁不知道呢这些东西。少啃两口，少啃两口，下次就争取一口都不啃了。好，就这样。你呢？欧乐王说第五个，就是我觉得如果在这个团里，如果不在这个团里，我觉得随便胖无所谓。啊，但如果在这个团里，你什么意思啊你？但是我觉得他说你没有职业操守。你什么意思啊你完全？我没有看出你说，没有针对你的意思，就是，就是我觉得就第一个话题就是一个人偶服，我觉得刘贤特别适合一个形象，就是不用穿。你不胖，你是毛茸茸的。我觉得你特别适合唐老鸭。为什么？就是感觉像。为啥我不想做鸭？为什么？嗯，什么？为什么是唐老鸭？因为他肚子大。肚子大。唐老鸭不是屁股大吗？应该是他走起来还那个一拐一拐的。没有，我觉得蓝浩像唐老鸭，不是嘴就那么撅着。哦。我，哎，那个话题是什么来着？哦，那个，就是有穿人偶服的经历吗？没有。如果让一个队友穿，你会让他扮成谁？ Look 一样啊，草莓毛吧。草莓毛穿的话，就让他穿那种就是草莓的那种。哦，对对对，我记得老王。他像瞌睡虫。什么瞌睡虫？就是绿色的啊，那个绿色的那个毛毛虫吗？我突然觉得我们可能有代沟，听不懂。啊，我记得老王还穿过那个熊的那个，啊，对对对，那个。对。然后那天我还帮你拍了那个抖音，是吗？那个很可爱。啊。2019年对自己，2019年对自己的最大的期待或者愿望，考上大学。哇！加油。然后我也说第一个就是穿游泳服，我没有经历过，但是我想让刘贤穿那个雪人。啊，就是因为这个星期我就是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排练的时候经常看到刘贤穿一个那个很大的一个白色的那种面包服，就觉得特别可爱，然后就觉得特别适合，就是像一个雪人一样。你在骂我吗？我想起来了，就练舞的时候不是排练刘贤累了吗？他那个衣服，你知道他本身矮，然后那个衣服这么长，然后他累了直接扑通坐下，我都没看见腿跪地他就倒地下了，直接全部整个都包起来。你知道吗？就是一般可爱的人啊，他干什么你都会觉得他可爱。我只是说你蹲的速度快，没说你可爱。没有，其实刘贤，你知道你特别像那个哭马熊，有没有？特别可爱，对。没有，打扰了。有啊，我觉得特别像。是啊。打扰了。你知道你像什么吗？你像服部平次，肤色都一模一样。那个，你就应该穿成一只黑熊。那也比你好，那个长得像那个唐老鸭的那个。那我也是白的。好。我觉得他长得像小熊维尼。谁呀？刘贤啊。哦，对对对。啊，不要，我最喜欢维尼了。然后就每次，就有时候就坐车来公演或者去公演回去，我跟刘贤老坐在一起，然后我就想在车上睡觉，然后我就枕在刘贤身上，哇，真的特别特别软。我跟你说，因为我的羽绒服质量好。夏天的时候。
冬天有羽绒服就不用，就是这我震别人的肩膀就是那种硌的慌，你知道吗？然后流血就感觉枕在一坨那一坨肉，就是注了水的肉，就是那种感觉，就是很软很软，特别软，就不像就不像什么，对不起。来说另一个话题，减肥是吧？对吧？我觉得针对刘贤这个没有，随便说随便说。就我觉得减肥真的很简单啊。嗯，对，我也觉得不简单，对我来说不简单。我觉得因为你瘦所以不简单。不好吃东西，越瘦的人越不容易减，真的。嗯，越胖的人，所以我就一直没成功过。不，越胖的人减的会越快。没有，太难了，我减了一点都快。没有，很难。每一天都很像，就是我看你们浪费食物都会很伤心，你知道吗？我就想把你吃掉。其实减肥最重要的不是你吃多少，是在于你运动了多少。你就算吃了一个汉堡的热量，你运动是两个汉堡的热量，你也能消耗掉。那你如果两个汉堡的热量，你就要跑半天。就我曾经跟陈雅玉为了减肥，我俩步行着从中心走到大悦城，再从大悦城走回来。哦，我原来也干过，他们很不愿意，非要打车回来。哦，我有一次我们之前对，就是我们从和盛汇走回去，对，走了一个钟。我们走了两个小时，不是一个小时吗？就是赢在那个冷风中，然后穿着那个大棉袄，然后我们两个就刚吃完烤肉，然后你知道刚吃完烤肉撑得要死，然后走回去了之后发现，哎，我又饿了。那让我们有请下一组小伙伴吧。耶、yeah!。首先祝新的一年我们都能够顺利拥有 OR 演唱会的现场资格，因为我已经错过一次了，然后你也是正好错过了一次。之后呢，就是希望你一个人然后在国外学习的时候注意好身体，照顾好自己，然后天天开心，顺顺利利，祝你新年快乐，一夜暴富，耶、yeah! 哇，我这里有一个生祝，祝 ID 机场团子祝你生日快乐，希望你每天开开心心，元气满满，然后家里的猫咪啊能够越长越胖，像你的名字一样，谢谢。耶、yeah, 感觉大家好熟悉啊。祝慕斯小快、啊、我不知道你是谁。人家在底下挥着大伞呢。在哪里啊？哦，现在知道了，我一直不知道，我知道你但不知道你的 ID。 完了，希望你可以天天开心，生日快乐，完了越来越漂亮，怎么吃都吃不胖。你跟前面两位比起来好敷衍。没有，就很真心，就是没想到你叫这么甜蜜的名字。哇，生日快乐。你这句话还天天要耶。你这个哇哦，真的，我天哪，哇哦。好，那好了，来我们看一下 MC 话题。一，有穿人偶服的经历吗？如果让一个队友穿人偶服，你会让他扮成谁？二，如果你和旁边队友吵架后发现是自己错了，你会怎么主动和他和好？三，2019对于自己未来最大的期待或者愿望。四，说一下成员最小女生和最爷们儿的瞬间。五，如果有一天变胖了，你会怎么减肥或说说不想减肥的原因。第五个是谁想的？针对刘贤是吗？刘贤不在了。那就从妍妍开始吧。那我就说那个第五吧，因为就是我也有过减肥的经历嘛，就是刚开始入团的时候，就是那个看不出来有什么变化呀。啊，就是因为一直在努力，没有努力好。因为你一直都很瘦。啊，谢谢。说的我有点不知道怎么说。完了，就是当时你忘了姐姐是会记我们那个体重的表。
完了就会就是如果胖一两就是按两那种计算的，就比如说什么什么五十点几几啊，当然我不是五十点几几，我是那个你是四开头的，我记得、啊、对对我记得你刚来的时候你跟任心怡你们两个一边重，就你刚来的时候特别瘦，那你这是什么意思、啊、不是好像是个悲伤的故事，这是一个悲伤的故事，那就是说现在胖了吧，现在胖了的话就是刚开始的时候我就是会饿着自己，比如说就是饿一天发现自己有点晕就会再大吃一顿，你会发现没有什么卵用，你都快瘦没了别减了朋友，没有没有，后来我现在就是会每天按时吃饭，就是早晨会吃很多，完了就是中午吃一点晚上就会不吃，但是就有的时候因为王宇轩很瘦他会忍不住吃夜宵，完了每次问我吃不吃我就说不吃，完了他点到之后会好了别说了，都是王宇轩的错，点到以后是、啊、真香啊你那我就说第二个吧，如果你和旁边队友吵架后发现是自己错了，你会怎么主动跟他和好？哎，我都想到你跟苗苗怎么吵架了。你跟苗苗吵架，我觉得你跟苗苗吵不起来，说实话吵不起来，吵不起来，我很理智，他太软了，我哪里软，不是理智，是我是很理智，他跟苗苗吵架你怎么这样，我怎么了我哪有啊、哎、我试一下啊，苗苗妈你是不是拿了我的口红？没有啊，不是要跟他吵架，你不能、哦、就是我拿的，怎么了？哎、要跟他吵架，你说你怎么这样？好，你赢了。你怎么这样？我你又想怎么嘛？完全吵不起来，我就知道会是这样的。啊，你拿去吧。什么呀？我就喜欢对这种可爱的女孩子说这种，你讲。我就用为什么拿了我的口红？用一下嘛。不可以。怎么嘛？就是不行。想用。不可以。我就用。你再说了哈。给我了。你再这样说话就送你。你们厉害。你完全不懂得怜香惜玉。杨烨跟人家吵架就是不笑，然后不是我其实就是看苗苗这样跟他吵一下，吵一下发现心情舒爽。你知道吗？我唯一一次见罗烨苗苗跟人疑似吵起来啊，还不是真吵起来，他跟陈雅玉。他俩对话就是你有我没有，你就有我真没有，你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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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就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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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跟那个你解释我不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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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就是不听。上次那个二周年你们应该都跟那个苗苗不是一桌吧？咋了？然后就是他跟陈雅玉，然后坐我对面嘛。嗯。他们两个就在那块吃肉，然后就，然后陈雅玉。然后他们两个你知道笑的，我因为我太累了嘛，我吃了半道我就睡着了，然后我就被笑声惊醒。我跟你说，我睡梦里我感觉我仿佛我仿佛变成了唐僧，然后进了盘丝洞。就我真的我最后醒的时候，我发现我全身都是汗，就是吓的，你知道吗？人是人他妈生的，妖是妖他妈生的。哎，你怎么这样扣钱啊？对。但你不觉得就是像苗苗这种女孩子就是捧在手心里怕她化了，含在嘴里也怕她化了，真的。那你怎么喜欢的不是这样子的呢？骗人！我喜欢你这样的女人的嘴，骗人的鬼。来下一个。我觉得是人偶服经历吧，其实我没有穿过人偶服，但是我特别喜欢就是那些街道就是商店门口穿着人偶服，他们在发传单或者那种每次碰到人偶服那样我就想抱上去，然后就今天在迪士尼嘛，你们知道那些迪士尼卡通人物，我特别喜欢里面的唐老鸭，然后还有小猪，喜欢刘贤，喜欢蓝浩。我想就想找他们嘛，但是我不知道他们在哪里，就只有在后台刘贤，他们游行，不是刘贤不像唐老鸭，刘贤像小熊维尼，刘贤像个球，有点像小熊维尼，不许骂人啊，我都脑补出来他抱一个蜂蜜罐子的那种。来下一个，我看一下啊，我也没有穿人偶服的经历，然后2019对于自己最大的期待没有啥，没啥期待人偶。说一下成员最小女生和最爷们儿的瞬间，我想想，因为我现在脑海里面忽然充斥着他们爷们儿的瞬间，根本想象不到小女生的瞬间。那我就来说两个，就爷们儿的瞬间站得上厕所。谁呀？谁呀？哇
黄蓉，你是不是试过？谁呀、啊、谁呀、啊？你说的是我们队的人吗？什么啦？怎么啦？就抑郁的，真的瞎起哄。你接着，接着继续。忽然害怕，真的。嗯，那就说葛思琪吧，说最爷们儿和最小女生的事情。我不站着，我是你。我本来想说葛哥，你不要看他平常就是老是被队内说成就是最有男友力担当什么的嘛，但实际上就是看到就蟑螂啊之类的时候，就还是蛮小女生的，就是也会吓到。然后与之相反的就是李洪瑶。李洪瑶平常李洪瑶捡起来吃了。你这说的是原始人吧？李洪瑶应该是捡起来说，嗯，这个还挺鲜活，肉质不错，我们可以考虑红烧或者是爆炒。去掉头和尾，鸡肉。张华姐，你是多久没有跟李洪瑶吃肉了？搞得他拿着蟑螂。我不想跟他吃肉。然后我印象里面乔玉珂最爷们的瞬间就是我们第一次就一起出去玩，一起泡温泉的时候，然后当时我们去的有一个池子，里面有那个漩涡，就是可以往下旋的那一种。然后乔玉珂就忽然露出了一个邪恶的笑容，然后走到我旁边把我抱起来，啪叽一下就扔那个漩涡里去了。所以把你抱起来扔出去是最爷们的瞬间。我希望他这辈子都不要再这么爷们了，真的。哥哥，嗯，我的话。我想起来就那个人偶服，就是那个恩如，他一开始他那个就是他那个叫什么来着，哎，你别说我了，我有点害怕。就那个四季的爱恋嘛，哦，然后就一开始老师设计的是说就穿人偶服，不是因为觉得舞台上太空了，然后对，本来是我穿着那个小公主裙，然后那里会有一个长椅，熊 对然后两个熊，特别浪漫，拿着气球。然后你知道吗，一开始我听老师说要找梁祝演，我特别开心，然后我跟老师说，我说老师是不是穿王子的服装，然后老师说对对对对，然后我还叫上乔玉珂，我说乔玉珂你快点，咱们两个要当王子了。乔玉珂就是被你骗大的是吗？我是真的，老师真的骗我们。然后那个我就跟他说，我说乔玉珂快点，有个好事，然后说那个我们去给黄日如当王子，然后乔玉珂就也特别开心。然后三个人的结果就是对，后来就是到前一天，然后那个跟老师说，老师王子的衣服呢？然后老师说，我啥时候跟你们说过是王子啊，你们两个一个是熊，一个是什么什么什么。然后我们两个就，然后就后来问老师说，老师那个就是能不能我们到最后啊试穿那个王子的衣服，不是我们就说老师那个能不能最后露下脸。然后老师说，你作为一个道具你凭什么露脸？对，老师就这么说的。然后我后来那个后来就你也知道，然后就没用我俩。其实你笨，你不用该跟老师说，你就应该坐在那儿啊，头沉沉的沉的那个头套掉下去了。嗯，后来就是。不，你应该说，嗯，你应该穿着王子的衣服在那个熊里面，然后到时候王那黄如换装的时候，你再给他脱掉，就说啊，要换大家一起换吧，不然都不配啊。对啊，我也是这么想，但是后来因为就到不，我让我想到了美女与野兽。你是那个野兽吗？哥，你下次生日的时候就是。那个什么，我可以唱四季爱恋，你给我扮人偶。反了就反正我当时你唱四季的爱恋，我给你扮熊怎么样？当时我们两个也想着就是扮人偶也挺好的，就挺可爱的嘛。可是后来就因为时间太仓促了，然后老师没有借来衣服。我觉得如果幸亏你们没有扮，因为整是没有借来衣服嘛，这四季的爱恋感觉就没花钱的样子。对，下一个。本来还说就是什么有椅子，然后什么秋千，对对对，什么小狗。请问你有没有听到我心碎的声音？我觉得小冉应该就是怕黄蓉记不住吧，就啥时候该坐啥时候该站。我转圈还是记得吧，追光看吗？是追着灯光的女孩。方磊是被灯光追赶的女孩。来长，我说一下那个小女生和最爷们的瞬间吧。就杨烨啊，杨烨跟狗子。是我吗？我什么时候爷们过？哦，我知道了。那这样吧，是狗毛还是毛狗？毛狗。啊，当然是毛狗。我就知道是在这个问题上。不，你不是这样子的，就有的时候就一直叫狗毛狗毛，然后你肯定会站着，不，毛狗毛狗。
啊，是这样。然后那你想，我还记得上次我们在那个吃鸡群里，你知道吗？刚开始刘贤喊狗毛狗毛出来吃鸡了，没有人搭理他。然后刘贤说毛狗出来吃鸡了，杨烨立刻哎。就杨烨其实小女生跟最爷们儿应该都是跟着王，都是对王宇轩走的。啊，真的吗？对你们没有做过是吗？有区别吗？谁上谁下不一样吗？接下来请大家欣赏翅膀。结束吧，结束吧，结束吧。